Hello YouTubers， 我是 Kevin， 今天要来采买食材，想说要顺便买个橄榄油，趁这个机会好好跟大家介绍一下围绕在橄榄油身边的各项名词到底代表什么意思。走。啊，橄榄油在这。来聊聊橄榄油吧。橄榄油全世界最主要的产地在欧洲、西班牙、意大利还有希腊，当中呢又以西班牙是最为大宗。那要怎么样分辨是西班牙进口封装的呢？其实你只要看到它的条码里面有84开头，就知道是西班牙来的。像是这一款西班牙第一品牌，就是84开头的条码。那我再看看其他的哦。OK， 这个也是84开头。这一个牌子哦，像这一瓶它就是471开头。但他写说他原产地是西班牙，这代表说他的原料是从西班牙进口，可是他是在台湾制作封装的。购买橄榄油第二个重点是可以选择铁罐或者是深色的外包装，主要原因是橄榄油长期光照会影响到品质。判断橄榄油最简单的方式其实就是滴一点点油在手上闻一下，如果你闻到的是青草香、果香或是带有点微辣气息的话，代表它就是好的橄榄油。那如果是有油耗味或者是一些异味的话，代表它这个橄榄油就不是非常好的橄榄油。讲到油脂摄取哦，大家通常都会非常的紧张，主要原因是有两个，第一个是怕胖，第二就是担心油吃太多影响身体健康。但其实现在有个新的观念，就是选好油比不吃油重要太多了。橄榄油的成分当中有将近80%是油酸，它是属于一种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剩下的20%呢就是由上百种不同的化合物而组成的。那这当中迁就了风土条件、橄榄油的品种，就会造就非常多不同橄榄油的风味。提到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它跟胆固醇到底又有什么关系？简单来说，不论是单元不饱和脂肪或者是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其实都是属于健康的油脂。大部分天然的油脂几乎都是由这两种不饱和脂肪酸所组成，而真正影响健康的可怕凶手其实是反式脂肪。聊个冷知识，当初食品界是为了要制作更健康的油脂才创造出人造脂肪的，具有耐储藏、价格低廉的特性。而人造脂肪在油炸过后，它会更加的酥脆好吃，在20世纪的时候被大量的运用在各种加工食品当中。可是原本的一分美意背后却蕴藏着极大的副作用，人造脂肪在被摄入人体之后，一部分的脂肪就会开始转变成为反式脂肪，再转变成对人体有害、容易囤积在血管当中的胆固醇，容易增加心脏病、中风或者是糖尿病的风险。所以选对好的油品真的很重要。如果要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式去做取舍的话，那就当然像是奶精或者人造酥油这类型的产品都尽量不要碰。当然去看营养成分表就是一个非常保险的方法。这一份呢就是我大公开今年初做完的体检报告，可以看到呢我的低密度胆固醇是偏高的。如果身体内的抗氧化维生素太低的话，我身体内的这些低密度胆固醇就有机会变成氧化型低密度脂蛋白，导致动脉硬化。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它的工作反而就是我们体内的清道夫，所以我们吃进去的橄榄油最后就会转化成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那这样子呢就变成你体内的清道夫啦。最后一个大家常被讨论的就是橄榄油到底可不可以拿来油炸、热炒或油煎呢？答案是可以的哈，因为橄榄油的发烟点在190度左右，油炸呢我们只需要180度就可以，所以其实橄榄油是适合拿来做油炸的油品哦。唯一需要担心的就是你的荷包啦，油炸真的是一点点橄榄油啊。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次对橄榄油的介绍，各位朋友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跟订阅频道。有什么想法也欢迎在下面留言。我是 Kevin， 下期影片见，拜拜。